乌军攻入俄本土，普京未必失去勇气，但美国却是最慌的那一个。各位好，欢迎来到新乐锐评。前几天，一小股部队对俄罗斯境内的别尔哥罗德州发起了进攻。按照俄罗斯媒体的说法，这支部队是乌克兰方面派出的破坏分子。目前，这支部队已经被俄军给击退，至少有70名来袭的武装分子被打死。这也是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乌克兰对俄罗斯境内发起的最大规模越境袭击。虽然说俄军最终粉碎了乌军的这次袭击，但这支部队究竟是从哪里突破而来？为什么俄军没有在第一时间发现他们？这些问题都充满了疑惑。在俄罗斯国内，已经有人开始质疑俄武装力量，怀疑他们是否具备保护俄本土不受侵犯的能力。值得注意的是，据乌克兰国防部情报部门透露，在这起事件发生以后，俄罗斯开始紧急转移该地区一处存放核武器的设施。在乌克兰方面看来，这一行动体现出普京在乌军的袭击下已经失去了勇气，害怕核武器被引爆或者是落入到他人手中。俄罗斯紧急转移核武库，确实是害怕出事故。毕竟核武器的杀伤力十分巨大，稍有不慎就可能会引发灾难性后果。无论是哪个国家，都会对其无比重视，不能因此就去笃定普京已经失去了勇气。就算是美国，也不敢在核武器问题上开玩笑。这次乌军袭击别尔哥罗德州的事件，最慌的其实应该是美国。因为在袭击的过程当中，乌克兰使出的破坏分子所使用的武器，大部分都是由美国提供的。一些军事专家根据俄罗斯国防部公布的信息分析出，在这次袭击过程当中，乌军至少损失了4辆美制装甲车，一部美制货运装甲车，其中一部分并没有损毁，成了俄罗斯手中的战利品。这也是俄乌冲突爆发以来，俄军第一次在本国境内缴获美制装备。要知道，美国在向乌克兰进行军事援助的时候，口口声声保证乌军不会使用美制武器去进攻俄罗斯本土。可现在，美国装甲车却实实在在地出现在了俄罗斯境内，白宫该作何解释？是打死不承认，还是将责任推给泽连斯基呢？显然，白宫选择了前者。据俄媒报道，五角大楼在第一时间否认了美制武器在俄境内被缴获和摧毁的相关信息。在分析人士看来，在俄方给出图片和视频的情况下，美国依然死不承认的做法，实际上是想通过这种方式来和这次袭击事件撇清关系，体现出在这件事情上，美国是十分恐慌的。毕竟一旦处理不好，美国很可能被拖入到战争的泥潭当中，届时核战恐怕是无法避免。因此，普京未必已经失去了勇气，但是此刻的美国很可能是最慌张的那一个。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欢迎各位点赞转发，留下你的精彩评论。